I'm Arnaud from France, but today I'm in Taiwan. Why? Because if you're into ancient Chinese culture and beautiful museums like me, here, the TaiwanPlus Museum in Taipei is a place you never want to miss. You know, when I studied Chinese history, the private art collections of Emperor Qianlong of the Qing Dynasty always grabbed my attention. Today, we're going to explore some fascinating stories you've never heard before. This is really amazing. You know, some people say that without the commitment of Emperor Qianlong, the National Palace Museum wouldn't have such an exquisite collection. We could maybe even say that he was actually the first director of this museum. Do you agree with that? Yeah, you're right. 今天在国立故宫博物院的所有的文物其实都可以算是他的收藏，所以你刚刚说他是故宫博物院第一个博物馆长，我觉得非常的对。你可以看到像我们现在看到的鼻烟壶，它其实就像乾隆皇帝的玩具一样。The term snuff box originated from the West. It was first translated into 石拿壶 when it reached China during the reign of the Kangxi Emperor. Being rare and precious at the time, snuff bottles only circulated between the court and the nobles. Unlike its Western counterparts, which used a box to hold powdered tobacco, the Qing court created fashionable snuff bottles with a small opening, a wide base, and a lid connected to a spoon. The Qing court snuff bottles embraced almost every contemporary craft technique. The material used initially varied from different colored glass to carvings from minerals, ivories, and bones, then to metal bases with intricate designs in painted enamel. The National Palace Museum, Taipei, holds an extensive collection of the most exquisite snuff bottles from the Qing court. 其实是把艺术品放在他的不同的宫殿里面，只要他走到每一个宫殿里面去，他都会有欣赏，对，有欣赏，有好玩的玩具可以赏玩，然后再换一个，再换一个。那乾隆皇帝他是一个像过洞儿一样的人，做了好多好多的东西，然后像是你可以看到像这个鼻烟壶的下面，特别用了镜子让你看到他的底，其实是有乾隆年款的。 这边的鼻烟壶，它就是舶来品，真的从欧洲进口的属于欧洲的制品，所以在故宫博物院，你不但可以看到中国的工匠本身制作的最上乘的东西，还可以看到那个时候可能经过传教士或者是使节带来的欧洲皇室的礼物。所以其实无论是东方或是西方的最好的东西，都汇聚在这边。那乾隆皇帝的收藏呢，在本院当然就是最好的啦，因为我们的前辈他们从北京挑选了一大批，不管是书画啊、瓷器啊、玉器啊，都是最好的作品带到台湾来。所以如果有时间有机会，真的一定要来看，你可以看到最精华的清宫的文物。 The V-shaped stone, the jade-art cabbage, and the mahogany bronze vessel have all something to do with food and cooking. But the most valuable treasure of the whole collection might be a 1,000-year-old landscape painting called by some people the Mona Lisa of the East. And it's a miracle that we are still able to witness it today. Well, I was told that the Mona Lisa of the East should be in this room, but I just cannot find it. Where is it? 你要找的这幅画在这里。 真的很像耶。没问题，我们把它拖过来看大一点的图吧。还是很像耶，可以看真的吗？
现在不行哦，因为西山巡礼图它现在是我们的现展精品。那什么是现展精品呢？那是故宫把典藏书画里面时代特别久远、艺术价值特别珍贵，还有就是材质特别脆弱的作品列为现展的精品。我们平常书画的展览可以3个月，可是呢，现展品展出的时间必须要缩短为6个星期，就是因为我们要保护珍贵的文物，希望延长它的寿命嘛。就一幅画历史上为什么有这么重要呢？这幅画呢，现在已经被认定是故宫的镇院之宝了。当然，它首先是一幅北宋早期的名画，时代非常的久，距离现在已经有1000年以上了。那而且呢，它的画很大，它的高有206公分，宽有103公分。而且呢，整张画最感动人的结构就是它分成远景、中景跟近景3个部分。远景的主山非常的雄壮，而且它的比例占了全画的2/3，对照前景1/3的树还有人，就会显得人特别渺小，山势特别雄伟。所以任何人看到这幅画，都会不由自主地从心里产生一种非常感动的印象。你可以看到它用的细细的线条，好像是千笔万笔，像下大雨一样的哦。你看这个瀑布从那个山顶直泻而下，好像你都可以听到那种声音的感觉。还有呢，行旅走过这个木桥去朝圣，西山行旅的行旅两个字就是从这个驴队来的，每一只驴子的那个动作表情都不一样。范宽他不但能够对自然有非常细腻的观察，他还能够运用他自己过人的创造力跟笔墨的功夫，才完成了这件气势这么壮伟的山水画。我听说乾隆皇帝的时代，这一幅画没有这么重要，为什么后来变成这么重要呢？那是因为在1000年当中，从来没有人发现这张画上有作者的签名。范宽的签名其实就是藏在画面右下方的这个树叶的缝隙间，非常的隐秘，确实是不容易被发现的。在1958年的时候，当时的副院长李林灿先生把这张画挂起来研究，负责把这张画挂起来的是牛姓群济公。他本身不怎么识字，可是呢，他的眼力却非常的敏锐，就是他发现了这张画的树叶当中好像有文字存在，所以就赶快报告副院长。从此以后才真正发现说，这原来是一张有作者签名的巨作啊。那最近的一次展出西山行旅图，它是在2015年的时候，你看那已经是6年以前的事了，非常难得才会看到它。所以呢，每次展出的时候，不管是哪一国的朋友，都一定愿意坐在这幅画的前面静静地欣赏它，甚至看到这幅画真实的呈现他面前的时候，还感动落泪呢。在今年的10月6号到11月16号，这一件作品的原件就会在故宫的镇院展览里推出，欢迎大家亲自来印证一下。Due to conservation measures, we won't be able to see today the original painting, Travelers Among Mountains and Streams. But Miss Liu told me that an actual size copy exists right here in the gift shop of the museum. Hey, look at that! That's a really good souvenir. I might get one. Wow. Okay, for sure. My mom will love the pattern of this bracelet. This teacup is for my best friend, France. Okay, I really love this one, but I think this one is cool too. But hey.I shouldn't forget why I came here first. 可以看到西山行旅图大的吗？ Hey, they really have it. Wow. Oh my god. You feel so small in front of this painting, I swear. Some people say this is the most important mountain in China. You know, I can almost hear the waterfall falling, see the scenery.
And as Miss Liu told me, yeah, I think I got the signature ear of the painter, Fan Guan. Very hard to see. That's truly amazing. After hundreds of wars and many dynasties, it is sometimes difficult to evaluate the authenticity of Chinese paintings. There is a story that goes that even Emperor Qianlong himself fell in love with a painting that turned out to be a fake. That sounds a little bit embarrassing, isn't it? 不会啊。哦，是吗？嗯，我知道你说的就是《富春山居图》。嗯哼，你可以带我去看吗？ 当然咯，Let's go. 好。啊，我又来到这里。 你看，这就是富春山居图。哪一个呢？这一个还是这一个？乾隆皇帝他选不出来的，你选得出来吗？对我来说有点两个都有点蛮像的。其实他们两个真的蛮像的，但是乾隆皇帝会喜欢的是什么呢？如果你比较这两张的话，你会发现其实这张是比较规矩的哦。譬如说我们来看这个小山坡，这里的变化比较少，这边好像乱乱的。乾隆皇帝看起来是没有办法接受这种有各种不同的干湿，然后有不同的笔的翻转的这种表现。 方法，所以他喜欢很整齐的。你看这些竖排的很整齐，这边也排的很整齐，用同样的线条，好好的去把那个山给画出来。这是乾隆皇帝，我觉得他在年轻的时候觉得，哎，这才是比较规矩的。所以我猜他那个时候没有选这张，而选了这张，是跟他自己的个性有关系的。那乾隆皇帝对他的喜欢，其实你可以从图上就看出来。你看，光是我们打开来。 这么一小段就一二三四五六，就超过十几个提拔哎，对，可是上面你看只有一个提拔，而且你看哦，这些都是乾隆皇帝自己拿毛笔写的，可是上面他觉得是假的东西，他连他的手都不想碰上去，所以上面的提拔是他叫他的大臣帮他写的。如果你真的看《富春山居图》原来的这个所谓的无用石卷，真的是非常非常的可以体现。 中国文人山水画想要展现给大家的感觉哦，你可以发现，其实这张《富春山居图》，黄公望他已经花了三四年在画了，三四年画一张画，怎么这么久？如果画三四年才画这么一点点，还有这么多空白，你不觉得很奇怪？对。所以其实他们是三四年的时候带着这张画卷，有时候心情好，有时间他就拿出来加一加，然后所以这张画是活的。 你很难想象有一张活的画吧，是非常属于东方的。为什么呢？因为这张画它无时无刻的可以继续再长出东西来。如果黄公望不把这幅画送给他的朋友吴用师的话，他留在他手里再画十年也没有问题。这幅画已经七八年了，是吗？对。你个人到底会比较喜欢哪一个？ 我吗？对，我当然是觉得这个画的非常非常好啊。如果你看到最后面一段的话，你会觉得哇，这简直就是我在爆发的一个场景哎。可以全部打开吗？嗯，我们通常其实在看长手卷的时候，并不是全部打开的。嗯，他们其实是放在自己的书桌上，然后一段一段的看，然后你喜欢的地方，你会停下来很久，或者你再把它移过去，有点像拍电影。 真的很长，到底了，你看，这就是他的最后的一个段落。你看，这就是像把全世界整个自然界的那个精气都从这边迸发出来。这就是最后的一个高潮的结尾，我觉得非常非常的精彩，也是中国的山水画不求形似非常重要的国宝级的作品。我问一下，乾隆皇帝这么喜欢盖章。 对我来说有点算是破坏那个绘画，你会觉得？我觉得他做的有点过火，但是其实呢，对于比较早期的中国文人，他们在欣赏这些作品的时候，印章不会影响他们的欣赏。我们现在觉得不可以有印章写了这么多的题跋，觉得这是破坏画面的事情，其实是比较属于西方的艺术的欣赏方式。可是，在东方，其实很多文人会找他的朋友。 然后就在上面一起题诗，所以诗文跟图像其实是合在一起的。OK， 如果你觉得这个是干扰的话，你来看这件。嗯。
这个就是太夸张了，对啊，怪学习请帖，对，你看你 T 恤上面的绳子，哦，对，我买到一件了，对，你可以看到这上面的章几乎都是乾隆皇帝盖的，譬如说这边有乾隆御览之宝，那乾隆御玩他玩赏过的东西，他不但盖了很多的印章，他还也提拔了像立贴一样的。就不断的在空白的地方，只要有空白的地方，他就一直提，一直提，提到最后，他说以后展腕必不负提示，就是说我以后继续看欣赏的时候，我也不敢再多加提示，因为已经全部提满了。我让你看看后面的地方哦，他连这里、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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里全部都是他的，对啊，你看，所以你可以看到他真的是。已经爱这个快雪时经帖爱到一个疯狂的程度了，对，所以这实在是乾隆皇帝如何展现对他的收藏的爱，这件快雪时经帖就是其中跟那个富春山居图一样，就是他最爱的，可能一件是书法，一件是绘画。这么多改账你不会觉得有点太过分吗？是有一点干扰了，因为他其实真的做的有点过分。但是我觉得看这些印章，尤其是看他的题跋，你会发现，因为他都有写是哪一年的，然后有点像在看他个人的一个非常私密的日记，就是体现了他某一个时候的一个心情，然后就把它放在这个他最喜欢的那个书法作品上面，对。所以我以为我是乾隆最大的粉丝，但是你好像更神。我真的是超级喜欢他的，我觉得他真的做了好多事情，是一个精力旺盛、无与伦比的清代的帝王。In 1949, more than 3,000 boxes containing nearly 700,000 works of art were transported to Taiwan in the wake of the Chinese Civil War.No relics was lost or damaged, which is a miracle and a benefit to the world. However, most of the cultural relics are very old and fragile, so repairing them is an essential task for the museum. We are now in the museum restoration department. No crowd, no glass cases, nor distance between me and the artifacts. Certainly the best place to get a closer look. People working here do their best every day to repair the national treasures.A restoration can take up to several months, so they need to be patient, enthusiastic, and knowledgeable. As always, beautiful things require time and dedication. Yichun, 你好。嗯，好。这些书都是故宫的收藏吗？对，这些都是故宫的收藏。那这是嘉庆八年的时候的一个诗集，它里面就是记录了当时候的诗。乾隆的儿子嘛的时代，对，大概距今大概200多年了。那因为他被虫蛀的很严重，哇，有这么严重吗？对，然后他蛀的方式就是浅浅的蛀，还有就是从头蛀到尾的，所以呢，我们就要进行修复的动作。这样一本书要多久才会复修哈？修复时间的话，就是看他虫蛀的严重的程度，对，然后还有页数的多寡。像这一套书，我看一下，它大概有18页。那加前后可能就是20页左右，然后还有书皮，那这样子的修复可能要1个月。这是我们修好的样子，你不仔细看，其实你看不出来它曾经被虫蛀过。那我们也不是要完全的把它变得很新的样子。为什么呢？为什么不要全部？就是我们还是希望修好的东西，它还是有留住它那个时候历史的一些痕迹，就是让后人可以看到说啊，原来这个地方也曾经被虫蛀过，所以我们不会再后来再添笔这样子。那我们就是用补洞的方式，一页一页的去做修补的动作。大家可能会想说，那我们就直接贴一张纸就洞就补好了，对。但是因为这些书它原本有它装它的盒子。纸函套，那如果我们在后面贴一张纸，直接把它补起来的话，那其实它的厚度会增加，那它修完之后就回不了它的盒子。对，那我们基本上是还是希望说这些书能够回到它原来的家，所以我们用补洞的方式，一个洞一个洞慢慢的去补。要非常耐心才可以做这个工作，是吗？对对对。可能是有些人会觉得可能有点无聊，是花那么多时间修复，你也会觉得怎样？其实我们在做修复的人都应该是乐在其中啦，因为看到这么破损的书，然后被补洞完，然后装好，其实是还蛮有重视嘛。对对对对对对对。In addition to exhibiting and preserving the relics,
The National Glass Museum has also become a world leader in research innovation. The technology department has developed a unique technology that allows us to see through the relics as if they were translucent. Hey, 博士你好。 你好。 这些都是你们的研究吗？ 是的。 你们在这里主要工作是什么？我们是协助博物馆做一些了解古代工艺技术到底它是什么配方、什么组成。然后呢，还有就是说，有时候博物馆要这个文物征集，比如说有人要捐赠啊，或者博物馆想要购藏这个文物啊，那我们通常也会做一些分析。 然后看看这个，比如说这件是一个漆器的佛像哈，然后我想要看它的内部的结构啦、材质啦，是不是有问题，那我们就会拍摄一些影像，做一些分析，了解它的状况，然后确定没有问题的时候，我们再考虑是不是把它征集进来。有点算是历史的侦探是吗？可以这么说，就是有点见识。 然后把秘密解开，比如说这个是一个清代的乾隆时期的转心瓶，那转心瓶比较特殊，它就有外瓶内胆，那到底它怎么做出来结构是怎么样，我们肉眼看不出来嘛。那我们实验室就有这个电脑断层扫描，我们现在就是用电脑断层扫描去做一个断面，然后可以一层一层去切割，然后就可以把它的一个结构解出来，所以这个是过去看不到了。 那这一颗呢，这么奇怪，对，很特别，对不对？展场看不到的。这个是象牙球，我们知道清代的工艺，它做了很多颗象牙球，它是很多层的，那一层一层的，它是用同一块象牙去雕刻而成。可是呢，到展场看，我们看不到内部的很多层的一些状况。那我们透过我们的 X 光电脑断层扫描，就可以把一层一层的这样从外面一直往里面剥开。 这个肉眼看不到，我们透过影像处理就可以这个让它正向大白。那这个是非常特别的，它是一个凤鸟纹饰组立鼎，被定为立鼎的。可是呢，它又不像真的立，又不像真的鼎，也不是传统的立鼎。在过去呢，是找不到类似完全像这样的一个造型的东西。那很多的研究人员，他们始终搞不清楚到底发生什么事情。 所以这个东西呢，就送到我们实验室来分析。那一分析呢，一检测呢，就发现这个是一个洞嘛？对，是一个洞，原来有一个洞，原来一个洞，哦，原来一个洞。那这个洞呢，就是它事实上是一个瘤，一个嘴，然后发现这个耳的部分呢，它也是后来在焊接上去的，再上去的。对对，所以它实际上是一个盒。 乾隆心里面是一个盒，并不是立点，所以后来就把这个原来的身份就揭露开来。那这个是明清以后有很多这种改造的青铜器，这个就是一个例子。但是如果没有透过 X 光，其实是没办法那么确定。 Well, after having seen all of this, it seems like no secrets can survive this process in this place. This vase is exquisite. I heard that the exact same one is exhibited in the southern branch of the museum, but that it still looks very different. How's that possible? Well, we are now in the southern branch of the museum, and this vase seems so much more exposed. The small details can really shine here, but I really wonder how. 因为我们南院展柜的玻璃特别透明啊，玻璃比较透明是什么意思呢？就是说我们的玻璃穿透力特别高，反射力特别低。穿透力到达95以上，反射很低的时候，我们的影子就不容易留在上面。你再看文物，如果说很专心，很可能不小心就会撞到玻璃的。这边有一个例子可以给你看一下，你可以看到这边有两片玻璃，左边就是高穿透低反射的玻璃。 右边就是一般的玻璃啊，对，真的看得不一样哎，这里看起来真的没有什么东西。你说这里的南院玻璃都是这样吗？对，所以看起来就特别漂亮。我们很高兴说台北本院的文物可以来到南院展出，这些展柜是我们觉得很骄傲的地方。真的比台北的展览看得很清楚啊。有没有打算把这个玻璃放在台北的那边？
也希望啊，如果说我们有足够多的经费的话，当然可以把所有的柜子通通换成这样子的玻璃，这样是最棒的啦。这里还是故宫的一个最重要的一个文物之一，是吗？对，这个是散盘，所以我们柜子里面的温湿度有受到特别的控制。看到吧，所有的字可以看得很清楚了。对，然后这里我们最喜欢的那个柔形形式嘛，是最受欢迎的那个。这个玻璃这么透，看起来会不会觉得这个肉特别的好吃啊？煮，很特别哈。对啊，看起来油亮油亮的。哇 ，j'adore cette pièce！ 不好意思，我再这样发语，是我觉得很壮观哎。嗯，你们在这里的玻璃也是刚刚一样的吗？对，都是一样的高穿透低反射的玻璃，所以影子看起来就非常不明显，文物看得特别清楚。然后那个拱肩看起来比较大一点，所以对你们来说可能有更多机会，就是比较特殊一点的展览。对，比如说你可以看到上面的这些布景说明，我们可以做比较多详细的介绍，你也可以有比较丰富的表现。在本院主要是能够有这么大的空间，把我们的这些经典统统摆出来，让观众一次看得非常清楚。特别是上面的西藏文的吗？哎，对，上面的文字都是用黄金写的，金泥。Gold 是 gold 写的。Yes。OK。The exhibition rooms of these museums are gorgeous, and the building itself is considered a masterpiece too.However, if you look outside, do you find it very beautiful? Standing from here, I actually find those black circles pretty cool, but I still don't get their purpose. This thing is called a 助理圆盘。你说的这个助理圆盘到底有什么用？这个圆盘助理圆盘的最主要的功用是降低我们这整栋建筑物的热得。它可以降低我们内部的一个耗能。你可以摸摸看这个圆盘后面的温度，跟外面没有圆盘照射的温度。对，真的不一样。这里很热，这里其实蛮凉的。对，我们这栋建筑叫做墨韵楼，它最主要的功用是收藏以及展示为主，所以整栋建筑物它不希望有接受太多的阳光，所以它几乎是没有开窗的。那建筑物的外壳呢，通通都是用这种助力圆盘来做。这个盘总共有35814个，哇，这么多！然后来降低建筑物的热得。这一栋建筑物呢，也同时获得我们钻石级的一个绿建筑。我们国内的钻石级绿建筑博物馆的，就只有我们这一栋。所以这些都是为了节能，还有其他的用法吗？其实这个排列组合呢，在我们建筑物是非常重要的一项装饰。它排成了一个象征我们华夏文化的龙云图，一个什么？龙云图。OK， 从这边没办法看得到。是的，我带你到比较远的地方看，走。啊 ，OK。我们现在距离建筑物越远，你越看到那个图形的美。看到，但是其实是越远越漂亮。真的看得到哎，真的。视野角度上的不同，它有不一样的变换，这时候可以看到云了。The southern branch of the National Palace Museum's architecture displays a modern and ornate composition. The building drew its conceptual inspiration from three techniques found in traditional Chinese ink painting. First, the use of thick dark ink strokes known as nong mo. Then,flying white lines referred to as fei bai, and finally, xuan ran, a specific watery ink stroke, producing a cloudy effect. When visiting the museum, most people only notice the elegant Germain bridge or the mirror image of the main hall reflected in the lake. However, few people take notice to the main hall from where I'm standing right now. It will be a pity if you miss catching this powerful dragon swimming in the clouds as the sunlight and shadow change. The National Palace Museum in Taiwan is truly one of the most important museums in the world. It not only brings us closer to Chinese relics, but also does a great job helping us connect to such an ancient civilization. And even with this lovely local dessert I hold in my hand.Art and cuisine beautifully meld together as in one. That's very creative. Do I dare eat it?
Delicious. So these are the five things you should know about this great museum. But trust me, there are plenty more surprises for you to discover. Come and see for yourselves.